今天那个牛，它从坡上冲下来，吓了一跳。我也是。它是突然跳出来，在它前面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哥哥们悠闲地在山间骑行，太美了。但有的人就是闲不住，是有人要抄我吗？没有啊，那是还按喇叭玩是不是？哎呦喂！没想到幼稚再次被传染。于是，哇，太吵了，我的妈呀！我吓死我了。也不知是那郑钧吓到了牛，还是牛吓到了郑钧，差点给我撞山下去了，抖了一下，真的抖了一下，飞天神牛。